好，带你来关心111年地价税在11月开征。台东县税务局之前已经将税单来寄出了，如果没有收到税单或者是遗失，可以到税务局等机关来补单。那么也提醒民众如期缴纳。那么缴税的方式很多元，可以利用超商、行动支付、刷卡以及线上缴税等等。那么税务局长李素琴就说了，有任何税务的疑问都可以向台东县税务局来查询。111年的地价税开始开征，由于今年公告地价调涨，因此民众收到税单要缴纳的金额也较往年稍高。台东税务局日前已将缴款通知书寄出，税务局提醒民众多加留意是否收到。111年的地价税开征喽，我们在10月底之前就把我们的税单寄给大家了。那我们缴纳的期间是11月1号到11月30号。每超过3天会加征1%滞纳金，最高加征10%。所以提醒各位好朋友，11月30号之前呢，请记得缴纳111年的地价税。由于已经开放多元管道进行缴纳，税务局也提醒民众要准时缴纳。那今年呢，我们公告地价有微调，大概平均涨幅是1.79%。那每一个乡镇涨幅也不太一样。所以请各位好朋友收到税单的时候注意一下，税额可能会微调增加。那还有注意一下，8月31号之前你拥有的土地会是今年你缴纳哦。所以我们在税单后面特别有如列出你这个土地的明细，在这个后面有一些明细，大家可以看一看你的这个税额到底是缴了哪几笔土地。我们不断的有一些朋友在9月份或者是10月初，移转土地，然后说，为什么还收到税单，是因为8月31号之前你还是拥有这块土地。那每一个县市你只会收到一张税单，那我们的税额是累进的，我们的税率是累进的，请大家注意一下。那我们缴纳的方式非常方便，比如说到超商，你30000元以下都可以24小时这个缴纳这个我们地价税。到银行呢，到当然就上班时间。那税务局在开征期间呢，特别利用中午的时间不打烊，让上班的朋友来这里补单缴税都很方便。税务局表示，民众若有税务的相关问题，都可上网或向台东税务局进行查询。记者潘俊伟，台东市报道。